翼展和机身长度都有几十米，几个篮球场都装不下它。同时，它的垂尾最高处呢，距离地面有接近5层楼那么高，真是相当宏伟，气势凛然。那么它采用的呢是通常大型军用运输机采用的悬臂式上单翼结构，两个机翼中间呢有一个突出部位，那么那就是它的中央翼盒，它没有安装在机身内部，而是安装在了机身的外侧，这就尽量的减少了它挤占货舱的空间，可以提升它装载货物的容量，提升了它能够执行运输任务的能力和飞行性能。同时，它的发动机转向